珊珊得了一种病啊，有的朋友可能会听说过，她得的这个病的名字叫做慢性粒细胞白血病。对，我在2015年的时候被确诊为这个慢性粒细胞白血病。那一年你20几岁？27岁。家族也从来没有人得过血液方面的疾病，对吧？没有，直到2015年的时候，然后因为一次意外摔伤，然后住院检查出来就是，最终确诊，对，慢性粒细胞白血病。对，第一次听到这个医生给出的诊断的时候，你懂吗？这是什么病？当时不懂，因为就是感觉白血病就是离我们很远啊，白血病会掉头发呀，会很虚弱啊那种。因为我当时没有什么特别的，就是症状感觉，就是低烧，然后当时没有在意，还认为着是不是误诊。我去检查的时候还是就是化着美美的妆，穿着高跟鞋，就是自己根本不像一个病人。直到医生给我说，你这个白血病和别的白血病不一样，因为你是慢性的，你不用化疗，但是必须终身服药。终身服药。对，如果不吃药的话，就身体很快会垮，然后会危及生命。目前也没有特别好的医疗的办法。没有，现在就是服药是最好的这个治疗方法了。